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最近我发现我的车子出现一个很尴尬的问题就是当它在颠簸路段的时候，发动机下面就会出现这种吱吱的声音，特别是在晚上一些夜深人静的地方会更加的明显后台也有一些老哥也和我遇到了同样的问题。那么我们今天就要好好聊聊如何解决你车子的底盘异响。我们都知道，车子的底盘是由各种金属部件组装而成，而为了适应不同的路面状况和保证4个轮子都能有自己的活动范围，在需要相对运动的部件之间就会设计有胶套结构，例如有转向球头胶套、支臂胶套、平衡杆胶套以及各种各样其他的胶套。但是如果这些胶套老化损坏或者安装不到位，那么就会出现摩擦，那么这个金属部件和金属部件之间的摩擦就是这个声音的来源。既然确定了是支臂胶套老化所造成的底盘噪音，那么我们就需要更换它。需要准备的工具依旧非常简单，分别是 C 字钳、扎带、呆头扳手、机轮扳手、扭矩扳手、加长的 F 杆以及螺纹紧固胶。第3步，现在我们需要拆掉这个已经老化变形的支臂，那么我们需要拆掉支臂上的这2颗螺丝。这里要注意，大家在更换车子悬挂部件的时候，尽量让车子正常停稳在水平的平面上。如果在举升机上更换，可能会影响到驾驶的舒适度。然后拆除这种多连杆悬挂结构支臂时，一定要拆一根安一根，不要妄图全部拆掉然后一起安装，那样会非常的麻烦。OK， 这样我们把这个支臂前面的这根大螺栓也拆下来了，然后这整根支臂就全部都可以拿出来了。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我刚刚拿下来的这只原车的下支臂，那么大家可以看这个胶套的部位，很明显这个地方已经被磨得锃光瓦亮了，那么就是因为这个支臂和这个胶套已经有一些老化所产生的变形，然后导致它分离了，然后这个支臂的金属部分凸出来了，然后就和车上的底盘互相摩擦，就会产生刚刚那个声音。第4步，我们安装新的支臂，但是大家这里要注意，一般购买的支臂总成上面都是配有原装的胶套的。如果你只是胶套损坏，那么你可以购买一个新胶套，然后使用 C 字钳把它安装到旧的支臂上就可以了。OK， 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新的支臂先把它安上去，然后先把这个螺栓给它穿一个进去，然后现在把后面的这根螺栓也穿进去，然后我们把这个螺帽戴到这个螺栓上。我们先暂时不用把这个螺帽拧紧，只需要把它戴上去就行了，因为我们待会儿还是需要使用扭矩扳手来把它拧到它的标准扭矩的。前面的这个也是一样。OK， 这样就更换好了这一侧的下支臂，然后对面那一侧的下支臂也是同样的换法。第5步，更换支臂胶套。有些老哥的车的胶套并不在支臂上面，而是在车身的悬挂上面，就像我的这个上支臂胶套一样。那么我们就要先拆除这个上支臂，先用 F 杆把螺丝完全的拧松，然后再用机轮后面的这颗螺栓给它拆出来。OK， 这样我们就拿出了这一颗螺栓，这样我们就可以把整条上支臂全部都拿出来了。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刚刚拆下来的上支臂，它有一个很严重的一个胶套松旷问题，大家可以听一下。很明显，这个胶套已经在这个上支臂里面完全的松旷了。然后我们现在要更换这个可调的改装式的上支臂。大家要注意，如果你只是一个家用车，或者你只是平常正常自己家用的话，那么你不用换这种改装式的上支臂，你就换一条原装的上支臂就 OK 的。如果你换的是这种改装式的上支臂的话，那么你换完之后一定要去做4轮定位。OK， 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前桥上的这个胶套。我刚刚说这个胶套可能需要使用 C 字钳把它更换但是我现在把整条支臂拆下来之后呢，发现这个胶套并没有出现任何的松旷，而且这个橡胶还是非常有弹性的，所以这个胶套并没有损坏，所以我不打算更换它了。因为原车的胶套毕竟还是比较好的，那么我们就可以直接来安装它的上支臂了。然后我们现在来安装这个上支臂，我们首先需要把这边先插进去，需要把这个胶套和这个原车的洞先对齐，然后我们要在外面把这颗线尾螺丝先给它穿进去。OK， 然后我们再把这边这个螺栓也穿过去。OK， 然后再把这个螺帽戴上去。第6步，我们需要找到车子的维修说明书，然后按照维修说明书上的扭矩来拧紧这所有的支臂的螺丝。但是在拧紧这个螺丝之前呢，我们需要在这个螺帽和螺栓之间来一些螺纹紧固胶，这个对于底盘零件来说是非常有必要的。
下支臂的4颗螺丝需要被拧紧180牛顿米，上面前桥的2颗螺丝需要被拧紧75牛顿米，车身的2颗螺丝需要被拧到90牛顿米。OK， 这样我们就更换好了全部的支臂。然后我们现在发现这个新换上去的这个支臂，它没有原装支臂上那个可以固定这个传感线的插口，所以我们可以使用扎带来把它稍微固定一下。OK， 这样就把这个线固定在这个支臂上了。那么我们再来震一下，看看讨厌的吱吱声还有没有。是不是完全听不到之前的噪音了？即使上面在车，我在车底下都安静的不得了。所以如果你的车也有同样令人烦恼的噪音，那么不妨找一下是不是底盘胶套的问题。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你找到问题的根源，那么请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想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知识，请搜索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更新。我们下周再见，拜拜。